有手就能织围巾。先取一段线，打一个活结。线圈套在左手食指上，顺时针从中指向右绕线，不要绕太紧。再从无名指逆时针往左绕线。两排绕好后，将下面的线越过上面的线圈。接着将线圈往下压，再从中指往右顺时针绕线。再将下面的线圈越过上面的线圈。一定不要绕太紧，否则会织到手抽筋。再将线圈往下压，后面一直重复，留30厘米左右线头即可。再将下面的线圈越过上面的线圈，取下线圈，线头留在右边，将第二个线圈套进第一个线圈。再将后一个线圈套进这个线圈，将最后一个线圈套进这个线圈，最后将线头穿过这个线圈拉紧，然后将线头藏进织好的围巾里面。磨磨蹭蹭用了18分钟织完，再粘上表达爱意的字母，一共20分钟就做好了。